想要什么赏赐？什么赏赐都可以吗？嗯。哎！他果然是倾心于我的。 玄明哥哥，启梦好想你啊！来，都安顿好了吧？嗯，都安顿好了。玄明哥哥，启梦在天幕城日日夜夜盼着与你相见，如今终于得偿所愿了，启梦真的很开心。 如今启梦长大了，更漂亮了，倾城佳人，名不虚传。哥哥又在取笑启梦了，那些都是世人的谬赞罢了，做不得数的。在启梦的眼里，世间所有的美誉，都比不过玄明哥哥看启梦的一个眼神，更令启梦魂牵梦绕。哼。 这位姐姐真的好生厉害，刚刚在门口，姐姐三言两语便压制住了天幕城。公主不会生气吧？怎么会呢？启梦做梦都想成为像姐姐那样的人，来日方长，今后启梦还要多多学习呢。哎，公主客气了。那什么？ 你们聊呗，我有点冷，想回去加件衣服，起了一身鸡皮疙瘩。